另外再带你来看到的是呢，这个一遇到好大雨的时候呢，不止这个土石容易滑落，也容易造成这个淹水的现象。像是在新庄的凤翔社区，因为位处低洼，再加上呢几条排水沟汇流，一遇到这个下大雨的时候呢，就容易发生这个淹水的情况，让当地的住户可以说是相当的苦恼。因此呢，特别找上了这个中鸿人议员来这个会刊，结果如何，我们带你一起来看看。新庄凤翔社区位处低洼，更是几条排水沟的汇流处，水往往遇到大雨总是宣泄不及，让人车都无法通行。九年住到今年的106年，看过无数次的淹水，每次淹水都是很惊人的，我们的车道都是要那个闸门都要放下来，所以说我们寻求相关单位帮我们解决这件事情，不要说每次下好大雨，我们就是变成水乡泽国。是到底是沟渠本身那个排水量不足，还是在末端的地方啊？因为它原来是靠重力排，是不是需要那个地方也有要有那个动力的抽水啊，免得当塔寮坑溪甚至于大汉溪满水位的时候，这边更没有办法去重力排，然后来引发一些积水的一个灾害。因为像那个这一次6月2号啊。连这个路段积水的状况非常高，连车子都过不去，那表示已经很夸张。从社区提供的照片来看，绝不是遇水则发，而是遇水则淹。对此，议员要求市府相关单位做通盘性的检讨，别用官方说辞来搪塞民众，因为事实就是民众生命受到威胁啊！不然他是讲说5年的一个防洪计划，但是如果我们看到现在来的雨量都是这么大，如果常常在淹水，就是一个常态，必须马上解决，而不是几年防洪的一个问题。居住在当地的民众年年看自己住家门口水不断涌入车道和人行道，让他们出入都受限，甚至还要自己提高警觉，以防后方坑溪溃堤。如此腹背受敌，只希望市府伸出援手，尽速解决，别让他们活在恐惧中。记者新庄采访报道。